那你这个问题先不论他论述的如何，要先去明白大觉醒体它根本本来就是一真，不论真俗破例，不都是根本一体觉醒吗？觉醒的真一定不会背弃觉醒能力的妄，觉醒能力的妄一定从来不离根本大觉体中的真，所以在破时那当下觉真当体就在，所以当体就立，于立时那从来也就不欲避开毕竟随缘之妄，所以他在妄中他能够横破，妄中横破就告诉你念念之间你都能够知道是一体觉心他所现，明白觉心念念在觉心上体会，论述才能正确，都在一真如性上的参就，破例当下才叫归家，不然只是言谈文字那还属障道，文字言谈只是标志，目的是告诉你你要体会那一心，既然是一心，讲破不能离开利，讲利也不能离开破，说真不能忘俗，讲俗不能弃真，若是如是，将来所有的论述才与你的修行有关，那就不只是言谈而已。